不可以再分给过去。你可以有话直说吗？番茄，汹涌人潮仿佛被抹去。还有什么要求？说吧。我想你直接对我说你想说的话，不用含蓄的，不用掉下巴说什么。我喜欢你，我想跟你在一起。生命相互读懂，够直接吗？宇浩，一直以来我都不敢表达我对你的感情，一直都是试探，因为我知道那个时候你心里根本就没有我，因为我害怕如果跟你表白被你拒绝的话，我们连像朋友一样相处的机会都没有了。但是我现在不怕了，因为我没有退路了。我知道你热爱家庭，热爱生活，我也一样，所以我能感受到你的感受，我能给你原有给不了的温暖。你不用现在立刻回答我，但我希望你至少给我点时间，也给你自己一点时间，选择一个正确的人，一个真正可以陪你度过漫长一生的人。谁躲在回忆的角落自说自话，也目睹空旷的黑夜无人作答，起风的一刹那却意兴风发，看城市的灯光投射现实的落差，可是正如